每一天牧师家己做伙祈祷。今仔是10月初1，以赛亚书40章31节安尼讲：独独倚靠耶和华的，要得到新的气力。伊要亲像鹰鸟展翅飞悬，因走也无野，行也无身。大家来祈祷，赐愿新的气力的天父，愿感谢你。主啊，你是信实，佮永无改变的上帝。你的应允永无落空。由你纪念，阮伫你面前，怎样有存完全的心，照诚实来做，要做你所看做好的。主啊，求你坚固阮，求你扶持阮，求你照你的慈爱，赐落稳定来款待阮。主啊，你平素是最阮的帮助。救阮的上帝啊，毋通放杀阮，也毋通离开阮。主啊，阮心无敬你的名，求你毋通对阮暗你的面。因为独独倚靠你的，要得到新的气力，阮就要亲像鹰鸟展翅飞悬，阮走也无野，行也无身。都是主耶稣基督的圣名。阿们。愿主帮助咱，每一天倚靠伊，定心得到气力。所听你，属你。